公务员法概论。二、公务员之分类纲要。一、任命人员。二、民选人员。三、军职人员、武官。四、文职人员、文官。五、行政官。六、司法官。七、政务官。八、事务官。九、公务人员基准法草案有关公务员之分类规定。公务员依其区分标准之不同，约可分为四类，分别为任命人员与民选人员、文官与武官、行政官与司法官、政务官与事务官。兹就公务员各类型之概念分析如下。一、任命人员，指依法经总统任命之公务人员，包括政务官与事务官，例如经济部部长、教育部高教司长。二、民选人员，指经由选举产生之公职人员，例如总统、立法委员与县市议员、民意代表、县市长等地方各机关首长。三、军职人员、武官，指担任战斗职务之公务员，例如陆军司令部司令、各级军事机关之部队长官。四、文职人员、文官，指军职人员以外之公务员均属于文官。五、行政官，指隶属于行政院及其所属机关之公务员，执掌行政权之行使，例如内政部长、卫生署长。检察官本职上属于行政官，隶属于法务部最高检察署之下的各级检察署。依法院组织法第60条的规定，检察官有实施侦查、提起公诉、实行公诉、协助自诉、担当自诉及指挥刑事裁判之执行等职权。因此检察官非属宪法上依法独立审判之法官，但因其考试与训练与法官相同，故称为广义之司法官。六、司法官，指依法独立审判，隶属于各级法院的法官，又称为狭义的司法官。司法院释字第162号解释文认为，行政法院评事、法官与公务员惩戒委员会委员，就行政诉讼或公务员惩戒案件，分别依据法律独立行使审判或审议之职权，不受任何干涉，均应任系宪法上所称之法官。七、政务官，指机关政策之决定与策划者，参与国家大政方针之制定，并随政策或政党而进退之公务员，例如行政院长、国防部长、经济部政务次长等。八、事务官，指机关政策之执行者，常任文官需经国家考试及格与任用，身份与基本权利受到法律的保障，例如内政部的常务次长、总务司长或教育部国教司长。九、公务人员基准法草案有关公务员之分类规定。公务人员分为政务人员、常务人员、法官与检察官、公营事业人员、民选地方行政首长。一、政务人员，指各级政府机关政治性任命之人员。二、常务人员，指各级政府机关及公立学校组织法规中，除政务人员、法官与检察官、民选地方行政首长外，定有职称及依法律任用之人员。三、公营事业人员，指于各级政府所经营之各类事业机构中，对经营政策负有主要决策责任之人员。四、民选地方行政首长，指直辖市市长、县市长、乡镇市长。